这是一个所爱隔山海，山海皆可平的爱情故事。沈香若，与你相遇的那个夏天，是我人生中最美好的夏天。我喜欢你，陆星言。当我们再一次相遇，在那场关于爱的真人秀里。没错吧？你依旧是我深思后的笃定，只是我们好久不见。陆星言会比较自我一点，都把对方逼得太死了。我们两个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你懂吗？红红之后是一个接受爱和学会去爱的一个过程。陆星言变得更成熟了，我们一起面对工作，一起面对生活，一个人单个成长到共同成长。大家会靠离别之后的痛苦来分辨爱意的深浅。我们两个人就走过了这么多年。